微笑讲客语，咪咪笑讲合法。大家好，我是徐薇老师，欢迎再度收看《微笑讲客语》，咪咪笑讲合法。今天徐薇老师要跟大家说的是水果，水果就是水果。一提到水果呢，就让我想到了水果王国东市。那么到了东市呢，最有名的应该就是大家都听说过的高阶梨了。那么高阶梨的客家话客家怎样来讲呢？客家叫做高甲梨，高甲梨，高就是高，甲甲就是接起来，接起来呀，要用的接起来呢？如何接起来呢？梨就是梨，就是梨子了。高阶梨呢，从生长到采收的过程是非常的复杂，也非常的辛苦哦。所以吃到梨，吃到梨子的时候，要想想农民很辛苦哦。而且多吃水果，你的皮肤自然就会懂奖哦。什么是懂奖？就是指很漂亮的意思，懂奖哦。说起这个水果的讲法哦，客家话跟国语呢有些许不同哦。比方说香蕉，香蕉话呢，在我们客家话里面讲的是香蕉，香蕉。那个蛹呢，就是草字头，下面有一个弓箭的弓。来跟我念一次，香蕉就是香蕉。还有啦，在夏天的时候，结实累累的龙眼，国语叫做龙的眼睛，龙眼；客家话叫做牛的眼睛，叫做牛眼，牛眼。牛眼就是龙眼的意思，我们说它是牛的眼睛哦。还有一种水果呢，我也觉得特别有意思，那就是释迦。释迦的客家话怎么说呢？我如果没有问我的爸爸妈妈，我以为叫做释迦或是嘎，结果都不是耶，很好玩哦。他是说，因为释迦的形状呢，跟那个佛陀的雕像凸起来的卷卷 QQ 的 Q 毛很像啊，所以干脆叫它叫做佛果，佛果。佛果，佛果，有意思啦！我们来学一句话：你最喜欢吃什么水果呢？青好生马该果子呢？青中医生马该水果呢？记得再说一次咯。青好生马该水果呢？青好是香蕉，青好是柑莓，青好是菱果，青好是马该马该，你可以自己加哟。我是徐薇，安之 C， 再见。行政院客家委员会策划。